Hello， 大家好，我是 Skylar。今天呢是星期六，8月12号。今天呢是马来西亚6州州选的日子，所以我们今天呢就来做一个 Skylar 有话说的节目，蹭一下这个6州州选的热度。当然，我估计这个影片我 PO 上去的话，按照我这个编辑速度和我这个笨拙的状态啊，大概得2-3天以后，可能那个时候结果就已经出来了。其实呢，也不是讨论6州州选，因为作为外国人来说，6州州选也好，大选也好，因为我不是之前还拍过一个大选的那个影片嘛，对吧？因为这些选举对我们外国人来说，我们其实是一知半解的，并不是说像你们本地的人这样子非常的了解，只是说借着这个话题呢来探讨一下，有很多观众朋友曾经在我下面的一些留言，我们来讨论一下。对。不过我感觉好像还是大选的气氛比较热烈哈。你看那时候都是很多那个旗子嘛，对不对啊？大概因为我们在吉隆坡吧，我看他们在底下，就是我看那个 YouTube 上很多视频啊，在下面还是很多拿着旗子呀，在州选的那些地方，在州选那些区域，因为我们吉隆坡没有嘛。对，我在吉隆坡是没有看到那个选旗哈。没有看到。我今天在朋友圈里也看到有一些华人朋友回他们州去参加那个选举，然后还是照旧 PO 了他们那个按手印的那个图片，意思是我已经投票了。反正就是，但感觉真的就像蓝胖子讲的，好像没有大选那么热烈，大概是因为只有这6个州的人才可以，是吧？应该是这个意思哈。就是曾经有很多观众朋友说，这个分为2派哈，有的人就说，哎，你们就光聊马来西亚的好，不聊马来西亚的不好，你们不聊政治的。还有的人就会说，哎，你们外国人关心我们政治做么呀？实际上这2种说法呢都有道理。作为外国人呢，我们的确是政治呢，你说跟我们有没有关系？有也没有，就看你怎么样去想。但是呢，你说我们完全不了解，也并不尽然是。就是你在这个地方生活了这么多年，耳濡目染，每天新闻呀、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推送各种新闻，你难免会去看的。我觉得分为2种，哪2种呢？就是有一个观众朋友的留言呢，就是他比较引起我的重视哈，我就着重来恢复一下。他就这样子说的，他说大马的确是适合退休养老的。无论如何，感觉很多人都不谈大马的4粒定时炸弹，这个说的有点严重，我觉得有点惊悚是吧？有点惊悚。种族极端、宗教极端、过高国债、贪污滥权首先我就这个来说一下啊，这个种族极端和宗教极端，至少目前我们生活在吉隆坡，特别是满加勒这一块，我们其实是体会不到的没有感受的完全没有感受。你看我生活了这5年了，也并不是说我没有走出去这个地方，因为大家都知道我经常会到各个地方去玩嘛，去旅行啊，去住一段时间什么的，就是其实我是没有太感受到的。就这么说吧，其实我觉得所谓这些课题，无非就是有一个观众朋友说的很好，就是一些口水战。你来我往的，你说真正的影响到你的生活，然而并没有。我觉得他所谓的政治影响到生活，对我们外国人来说最大的一点是什么？我相信不仅仅是我们有感受，但凡是稍微敏感一点的外国人，无论是2家过来的，或者是过来做生意的，或者是那种大集团过来投资的，他们无非担心的就是一点是什么呢？就是马来西亚的这个政治不稳定。因为如果政治不稳定的话，它的政策就不会稳定。政策不稳定呢，它就不会长久。如果是不停的换政府，它就会出现一个政策的朝令夕改。没错。那么你对外国人来说，他就会怀疑说，哎，我来这里是不是正确的？那么我在这个地方生活，我有没有一种安全感？就是我说一句啊，这就是你政治的不稳定会造成政策的动荡。政策的动荡实际上会直接影响到我们生活在这里的，哪怕是马来西亚本国人，还有外国人，他都会受到辐射和影响。是的。就举个简单例子来说，因为我也不拿那些工作或者是我们在这边开厂或什么，我就单纯就是举例说明我们2家这一批人。就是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前因后果哈。你看，其实我是什么时候办的第2家园？我是2016年，我其实就办了第2家园了。我其实在2016年办第2家园之前呢，我已经来来往往马来西亚很多次了。因为熟悉我们的老观众朋友都知道，我们是在这里有自己的加工厂的。所以来来往往很多次。在那个时候，马来西亚的无论是政治也好，经济也好，它其实是处于一个比较稳定并且上升期的。这个无
论如何，你们是不能否认这一点的，对吧？那是波斯库时代啊，波斯库，因为我们不去讨论它其他问题，我们就是说在那个阶段其实是这样的，所以说经济比较好的一个阶段。对，所以说我们其实是在考察了一段时间之后，我们就决定要办这个第二家园过来。然后过来之后呢，然后又经过一段时间，我们搬过来，这个就牵扯到一个跨国的搬家。是的，对，我记得我在2017年底、2018年初，差不多陆陆续续开始往这搬的时候，我当时写过一篇文章，我到现在都记忆犹深。我说这个跨国搬家啊，只是你纸面上的一句话，但是真正的落实到生活当中，真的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对，因为你林林总总各种样的事情，特别是还牵扯到我当时3个小孩子在读书，要考虑到他们读书的学校呀，等等等等这些，我过来买房子呀，甚至我要带一部分钱过来，没错，在这边安顿生活。因为移居吧，它是一个长期的工程。对，它不是来这里玩旅游一下，玩15天。拍拍屁股就走了，是的。至于你这国家是什么情况，跟我们也没什么太大关系，对吧？移居呢，它不仅是一个时间成本的花费，它也有一个金钱成本的花费。所以我们移居到这个国家的目的地啊，就目的国吧，它一定要政治啊和政策相对比较稳定，对我们才比较有利。对。就是其实正如蓝胖所说，当时我们申请这个二家过来的时候，也是看了很长时间，觉得马来西亚其实是挺稳定的。对对对。就我们其实刚刚来的时候，什么16、17、18年最初那个阶段，我们其实是没有关注过马来西亚的任何这个政治问题的。对对对。我们主要就是搬家呀，然后到处去吃吃喝喝，忙着去适应。对对对。包括2018年那个509变天，对吧？就是重新就是把这个国政政府换去那个西蒙政府。对对对。我们也没有感觉出来它会对我们有什么影响。没错。其实我对509那次就是我的印象是非常深刻的。没错。实际上那个阶段，我和蓝胖子我们两个还不在马来西亚，我们两个正好说回中国了。对，因为当时我婆婆带着这个 Tina 在这边读书，我们两个回去了。为什么？是因为那个阶段正好是我们1年1度的就是公司全国大型促销的时候。对对对。我们就回去做活动。然后因为我们工厂的合作伙伴还有朋友圈这个华人朋友就每天都在发，然后就是赢了之后他们还发给我说，哎呀我们赢了，什么就是我们要迎来更好的马来西亚了。对。我们当时还哎呀很替你们开心。对。是这样子的。也不知道开心点啥。也不知道开心点啥，就觉得哎你们开心我们就替你们开心咯。对。就是这样子。然后一直到了这个19年也没有感觉到什么。这个其实是到2020年开始，包括疫情也有关系。然后换了2、3届政府，对吧？然后包括这个什么喜来登事变之后，然后就换了那届政府。等到什么时候呢？就是这个第二家园的政策新政出来之后，对，哎，我们两个就是有一点慌张，突然，我们就会想说啊，这个政策这样变了，那么以后再换政府会不会再改变？因为我们来之前，对，办那个老的第二家园之前，从来没想到过马来西亚会换这个第二家园的政策，会变这个政策，对，而且这个政策会变得门槛如此之高，甚至有点离谱，我们就觉得有一点点小小的担忧了。对，有一点小小担忧，会不会10年之后他不给我们续签了？对啊，我们大人好解决，我们可以留在这里解决我们的资产，但是我小孩怎么办？因为小孩可能我到时候老大我已经上大学了，对，但是我的老2、老3可能正好是在高中阶段那个时候，那么就是他们这个学业怎么办？我要怎么给他们去更换？所以在那个时间段，其实我们是稍微恐慌了一段时间。对。也就是从那个时候呢，我和蓝胖子我们俩才开始稍微的关注了一下马来西亚的这些政治问题。对，想知道他为什么这个政党会变动的这么频繁，然后政策会这么出法。所以就在这种情况下，就是去年这个马来西亚大选的时候，我和蓝胖子就处于一种高度的这个关注的状态。没错。然后后来就是这个安华政府嘛。很坦率的说，因为我不是马来西亚本国的国民，我们是站在这个旁观者外国人的这个角度上看，我觉得我们大部分外国人就是对这个安华政府其实还是很有信心的。对，包括他上台之后这几个月时间，他做了这一系列的动作，吸引来了很多的外资。没错。这说明一点什么呢？说明外资也是看好这个安华政府的，没错，安华这个团结政府的，没错。否则他为什么没有在之前来呢？他是在安华政府上台几个月之后来的。这样子就是对我们外国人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信心啦。因为我们就觉得 OK， 安华政府是
至少它会有5年的时间，在这个位置上。那么这5年，马来西亚就会是一个平稳的发展。对。然后结果前2天我们出去玩的时候，因为那时候蓝胖子他没有自个儿开车嘛，就是有一段时间他挺累的，说啊叫司机拉我们，就叫司机载我们。那个司机朋友是一个华人朋友，你要迅速的和他们成为好朋友，你一定要和他们聊政治的，他们很喜欢讲。你要和他们聊政治，他们会和你聊，说起他们的6州州选的事，是吧？他就说起6州州选。啊，蓝胖子说啊，做梦你们还有6州州选了吗？这不是刚大选完吗？刚大选完嘛，有6州州选。然后我们就开始关注这个6州州选。当然，其实结果也好，怎么样也好，就是我们是无法预测的。作为外国人，对，我们外国人希望的，无论是哪个政府在这里，它是一个稳定的，不要变来变去的。对，这个我还是叫蓝胖子来说会比较合适一些。对，那么我就来说2句哈。太太说的蛮好的，她就说她希望就是政府一定要比较稳定，不仅仅希望那个政府能够稳定，而且这个政府呢，它的取向呢是搞经济的，这样才会比较好，不仅是对马来西亚本国国民好对外国人旅居在这个地方，它也是比较好的。就前段时间我听了那个你们的尼可敏做的那个政治演讲他的题目叫做中庸对垒极端。那么我听了以后我的理解是这样的。那么什么代表中庸？那么什么代表极端呢？我们外国人的理解就是中庸肯定就是代表多元化、比较开明，然后呢，它是以搞经济为主，对吧？极端呢，我相信就是极端保守了，不怎么擅长搞经济了。我们是这么理解的。当然，这个尼可敏的通篇的演讲里肯定也是政治语言啦，因为为政治选举的需要所做的演讲我们也不能说完完全全 follow 他的这个观点，但是呢，我们会借鉴他的说法。安华政府外国人相对来说比较欣赏他的，因为他的确是个搞经济的一个政府。那比如说安华政府执政这短短的这个几个月时间吧，也将近小1年时间吧，到我们中国签了1400亿的这个定向协议了，而且在他这个任期的时候，你看那个伊隆马斯克把新能源车的这个他的特斯拉的总部已经弄到塞伯加亚是吧？好像是还是雪兰莪对，那么就说世界首富已经看好了马来西亚的经济取向，对不对那么同时你像那个吉利的李书福，那么他也投了100亿美元，对在好像是在丹戎马林吧搞了个汽车城同样呢，德国的这个英飞凌吧，我记得他好像是搞这个存储晶片的吧，也是在你们马来西亚做了100亿欧元的投资。你想想看，这么大的这个大手笔的投资，外资呢都是一些聪明的资金，他们正是因为看好政府的这个执政理念吧，看好它开明、多元或者中庸吧，那么所以他才会愿意把这个钱投过来嘛。话又说回来，为什么我们外国人也关心你们马来西亚政治？就是这个道理。其实我们也关心，不仅仅是政府要稳定，而且还是要什么样的政府来执政，我们会生活的相对比较安全一点。我们来马来西亚，我们也有钱存在这个马来西亚银行，因为要生活所需嘛。那么我们也购房置产，那么我们也不希望我们的钱因为你经济没有搞好，然后出现贬值，那个房产也出现贬值，房租也出现降低这种情况嘛。谁都想蹭一波马来西亚的红利吧？你既然在这边要生活10多年，是不是也想蹭一波马来西亚红利？哪怕即便没有红利，那也不能亏钱嘛。插一句，就是自从安华政府上台这几个月，你看我们满家乐的房产我就拿我们家这个房子来说，我那套旧的屋子已经涨了300多令吉一个月，而我这个新的屋子呢，就是租金，我指的是每个月的租金已经涨了5到700令吉一个月。没错，对啊，这就是带来了好的现象。你看安华政府看起来好像上台他慢慢悠悠的，好像没有给人感觉他大刀阔斧做什么，但是他其实绵里藏针嘛。这个市场的表现来看，他的确就是开始那个房租方面就开始有增值了，外国公司多了。华人朋友说我们马加勒这个地方是一个什么租界区，我呢也部分同意他的讲法。他认为是租界，那么就是意思就是说，因为这里好像是主要是一些 expat 针对于外国人，对吧？针对于外国的公司，那没错。那么我们就算是个老外区吧。你想想看，以前老外可少了，对不对？疫情的影响，再加上之前的那个政府政策不怎么欢迎老外来，但是自从安华执政了以后，那外国公司开得多了，来的外国人越来越多了，那么水涨船高嘛。
所以说你这不得不给那个安华政府要去点一个赞。他实际上他政策已经推动了钱流啊，推动了外国人的钱流进入马来西亚了，这样子它才会是个长期影响嘛。所以我们应该给安华政府多一点耐心啊，不仅仅希望他那个执政5年以后拿出很好的成绩啊，吸引外资、吸引外国人来消费定居，同时也能重振马来西亚经济嘛，把经济搞得更好嘛。这个不仅仅是对外国人、对外资它有利，它对你们本国人那更是红利无限了。你们要想想这个问题。之所以安华政府目前接手这个政府以来8、9个月以来，那么他现在为什么国库空虚啊？国库空虚呢，不是安华的问题嘛？前段时间他不是在选举搞6州选举之前，他不是说要降低那个油价嘛？不过前段时间我去打油的时候，结果还是2块05分，也没有降到他所讲的1块9毛5。但是我是比较理解，那么欠了1.3万亿的这个外债，兜里没钱，他怎么来再给你发各种政治糖果啦，或发各种补助啦？所以说，从这个角度上来说，我们认为安华政府它是对国家利益负责任的一个政府，它还是非常的让人觉得可亲可佩的。它完全可以为选举大撒币嘛。可是问题，你兜里没钱，你怎么撒？不就借更多的钱嘛？说明他审时度势，是个过日子的一个家长。像有些政客只是为了私利啊，大撒币发各种糖果。当然我知道这个钱马上发到你手，每个人都笑哈哈。可是你笑了，你的子孙后代怎么办？所谓的你吃糖果，你儿子就吃翔了。所以搞经济吧，它是一个长期的一个任务。你的大家长，那么我们把国家作为一个家庭来管理的话，那会过日子的大家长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们需要怎样的阿爸来管理我们的国家呢？我觉得就是要个那个勤俭节约、开源节流的好阿爸来管理我们自己的国家啊，管理你们的马来西亚。另外呢，这次好像在周5的时候，就昨天，安华还和我们国家的外交部长王毅见了面了嘛？据外电是说，好像谈到了龙兴高铁的事情啊，还有这个教育问题。他说，因为现在是有中国目前有6万吧留学生在马来西亚，中国的意思是促进更多的这个留学生来马留学。对，上次那个安华去中国和我们习总会面的时候，不是说要引进好像是北大还是清华在这边建分校。其实呢，我觉得除了北大、清华做这个选项以外，其他也可以嘛，比如说浙大啦，或者是复旦啦、南大啦，对吧？这些中国顶尖高校，那其实对我们旅居在马来西亚的中国人，他也是件非常有利的事情。我是希望这个事情能够梦想成真了。对我小孩挺有利的。其实我认为这是个好消息哈。另外，要是能成的话，对。如果要是说龙兴高铁的事，其实我认为这个基建对马来西亚还是蛮重要的。是。它其实是不仅是打通了整个，等于把整个的亚洲的这个叫什么任督二脉就打通了嘛。你看中国现在已经盖那个中老铁路。而且泰国要接驳进去，中老铁路接到泰国，那么泰国再往前面就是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对，之前你们在波斯库时代其实已经引进了这个龙兴高铁，而且当时这个泛亚铁路的概念啊，也是你们的老政治家马哈蒂亚就已经提出了嘛。是的。只是后来纳吉时代以后，准备要建这个龙兴高铁的时候，后来又中断了嘛。这次安华如果能够和中国那个合作交流过程中，能够推动基建能够搞好的话，这个龙兴高铁能建成的话，那我们整个不就是亚洲和我们中国和东盟不就串成了一条线？而且你要知道，中国还在盖中吉乌铁路啊，这条中吉乌铁路的延伸线还会去到中东啊，去到土耳其，去到伊朗，那我们整个欧亚板块就全部连通了，这是个大战略啊！因为你不要搞错了，基建搞好了，这个大战略搞好的话。那么我们等于我们的物流啊、钱流啊，就会随着这条高铁的这个延伸啊，从你新加坡到马来西亚、泰国、老挝到中国云南，一直连通到中吉乌，这是个非常好的一个交流和促进的一个项目啊。这个等于把所有这些国家都串联起来了。那么货物交流、人流互相的交流，这不都来了吗？所以我相信安华政府啊，一定会评估好。应该会推动这个龙兴高铁的建设，它其实就从短期角度上来说，那么它和新加坡打通了，实际上也是把新加坡作为这个东南亚唯一的发达国家，也是一个金融中心嘛，它就变成了一个1小时经济圈，等于是双龙会嘛。双龙会的意思就是
新加坡和这个吉隆坡两条龙嘛，紧密的联系到一起去。那么新加坡所带来的这些财富效应，那么就可以延伸到吉隆坡来了。这个其实是蛮好的一件事情。而且你别以为基建我们只是说会负债了，但是你别忘了，因为高铁它不仅仅运人，它还可以运物嘛。在我们中国，好像我们顺丰快递，它很多都不是走飞机的，它都是走高铁的，也是一天到达。高铁不仅是可以运人流，它也可以运物流。有些冷冻产品啊，你需要比方说几个小时到达，那么它都可以通过高铁来运送嘛。最重要是联系了和新加坡这个很紧密的关系，所以我认为这个其实对马来西亚蛮重要。马来西亚是挺缺少这种高铁这种基建项目。那么你看看你旁边这个印尼，它的亚湾铁路已经盖好了嘛，这是个示范和带动效应，你们可以去观察观察。一旦打通了以后，它可以在高铁沿线，它也建很多卫星市，对啊，也会建很多其他的一个相关联的一种基础项目，对于马来西亚肯定是我觉得是个好的促进作用了。我们也要用发展的眼光来看这件事情，而不是只是说总是去担忧这担忧那。如果你没有胆做事情的话，那么你就是什么钱也赚不到。如果你有胆做好这件事情的话，可能它将来所给你带来的效益，那可能是成倍的。当然，关于高铁这些事情呢，肯定是考验你们政治人物的这个远见和他的这个决断了。我们呢，作为旅居在这里的中国人，我也希望这个马来西亚能够早有高铁，这样我们以后要去新加坡啊，或者去柔佛啊，更加方便，不一定要开车嘛。而且从一个角度上来说，基建项目搞好了，也可以加快马来西亚的城镇化。那么城镇化的这个加快加速，其实是会改变你们很多政治格局的。因为其实城市里的马来人和甘榜里的马来人，他们的思维方式和对政治的这个想法是不大一样的。那城市的马来人就比较多元化，因为他在城市里长大嘛，他能接受这种多元化中庸的这个文化。那么甘榜的里面的这个马来人，那么相对比较闭塞。那么所以你们要有这样的基建项目，能提高让更多的这种在甘榜里生活的马来人能到城市里面来，慢慢让他接受这种多元化的环境。那么过惯城市生活了，他也会拿选票来决定自己将来的生活方式和生活命运。其实对马来西亚朋友来说这点都是蛮重要的政治呢，它是在我们生活当中的并不是说我们排斥不想去关心它，它就不存在了，因为它是会影响到你生活的。无论是你们本国人还是我们外国人都会受政治的影响，因为政治就是会出政策的。所以朋友们，你们可以用你们的选票，那么去选好你们的未来选好你们的前景。那你是愿意把票投给你，让你们将来马来西亚不赖的政府呢，还是说你将来会让你自己的个人生活角度上来说吧，能过得更好、更充盈、更充裕？我们不需要政府补贴，我就能够赚到很多钱。那么也需要好的一个经济环境呀。那经济好了，那么你政治稳定了，那你的国家想不成为先进国都难。我是这么个意思哈。所以我们外国人关心政治，其实和你们马来西亚人关心这个政治的，我们是殊途同归的。对，是这样的。OK， 这期的话题我们讨论结束，把你的胖手举起来。拜拜。虽然是扯得有点远，但是我们只是吹水节目哈，只是吹水，只是吹水，不代表任何观点。对，瞎扯扯。对 OK， 下次再找个题目来吹吹哈。OK， 拜拜。